悠悠，嘿嘿，悠悠拍拍手，拍拍手，两个手一起拍。你的手呢？你的手呢，悠悠？哎呀妈呀！裤子都要掉了。妹妹，来妈，来妈把裤子给你脱掉来。站着。悠悠，你拍拍手，你手呢？哇，拍手鼓掌，真棒呀！好棒呀！悠悠，悠悠，拜拜，你跟妈拜拜，拜拜！哎呀，太棒了啊！拍手鼓掌呢！哎呀，真棒呀！怎么那么棒呀，悠悠？拜拜了嘛，拜拜了嘛！来，拜拜啊，拜拜！你拍拍手，拍拍手。哎呀，拍手呢，好棒呀！真棒，儿子。悠悠，悠悠，悠悠，不拍手，不拍手，咋咳嗽的呀？悠悠，哎呀，不磕头啊！咳嗽咋咳嗽的呀？哎呀，尿湿该换，怎么咳嗽的呀？悠悠，悠悠，你的呢？来样吧你啊！嘿呀，你吧唧嘴呢？怎么咳嗽的呀？真赖呀你啊！哎呀！好了好了，不学了。你怎么那么费劲呀？学的。好了，不咳嗽了好吗？刚才宝宝给我说了一顿，因为宝宝这个阶段正是模仿大人的阶段，就不可以乱教。比如我教他咳嗽，到时候他要真咳嗽了，可能就以假乱，就是真假不分了，我们会可能分辨不出来。宝宝想的还挺对的，挺细心的。好啦，就到这里了，给大家拜拜，我们会拜拜喽，拜拜，拜拜。你的手呢？哇，真棒！拜拜。哎呀，乖宝宝，